星期五是我开学的第一天，然后今天要自己开车去学校那边。我的学校离我住的地方呢是303公里，所以我要开2小时54分钟。我第一次开这么远的车，祝我好运。好了。我刚刚 check in， 只有我一个人，因为我太迟了。然后给了我两本书，哇塞，这学校超漂亮，这后面就是海。哎呀，等现在没时间了，晚一点给你们看。我先去我宿舍换衣服了，因为我马上有一个那个 dinner。妈呀，我刚刚去挪了个车，因为宿舍楼下是不能停的，刚才只是短暂停一下。然后就把车挪到了这个后面的停车场，换了一个衣服，因为今天晚上的晚餐每个人都要求穿正装，我穿了我最喜欢的这件Aritzia的西装外套。天哪，我到底为什么还嫌弃雅致在这里 vlog？我现在已经到宿舍了，还换了一身衣服，我觉得现在可以给你们看看我的这个房间，好好的给大家来一个 room tour。 我也是6年没有住过校了，因为我本科毕业已经3年了，然后我是大一大二住的学校。我分到的这个房间呢是一个双人的房间，但是呢就是左边就是我自己的房间，中间呢是有一个洗手间，虽然洗手间是和对面的朋友共用的，但是呢就是他那边也有一个锁，我进不去他家，然后我这边呢也有一个锁，他也进不来我家。那走过来这边呢是一个冰箱，噔噔，我放了一些我的那个中药进去，因为我就是还在喝医生给我开的药，这次也没有说带特别多的衣服，因为只住一个星期嘛。然后这边就是我的写字台啦，这个浴巾是他配给我的，但是我自己也带了我自己的浴巾。这个是他今天发给我的书，这边就是我这个星期用来续命的东西了，因为我怕早餐我吃不惯。像我之前说的，我在读的这个项目呢是这个学校的金融硕士项目，是他们唯一还是唯二的两个项目是在多伦多的市中心进行的。我们在那里有一个校区，因为都是给几年工作经验的人设立的一个研究生项目，你必须是要有工作经验的人你才可以过来读的，但是他的本校区主校区是在这里，离多伦多开车大概3个多小时的地方，所以说第一个星期呢就是会让我们来这里住。而且就像酒店一样，进来的时候也是需要门卡的，门卡需要刷电梯，还有就是自己的房间。我们现在去公共的那个空间，叫 common room， 公共的一个房间看一眼。这个房间还挺大的，现在有点晚了。这边是大家可以坐的地方，然后有一个大的电视机，这边可以煮饭，然后我刚才用这个烧了一点热水，还有咖啡机。OK， 大家。我现在要读一会儿书了，因为就是我有一些 pre-readings 要读。然后大家好，现在是早上6点半，是的，我已经要起来洗漱了。哎呀，我的妈呀，我只有10分钟可以搞。我已经有点懵了，因为我还蛮久没有这么早起来了，因为我上班我也是7点多钟才起床嘛，就我平常是8点半上班，之前我就觉得我起的还挺早的，结果现在这个星期在这里就是哎呀6点半就醒了。我准备画个眉毛，涂个粉底就出门。Outside my window, where children lighting up the Christmas tree, and the snow is falling. It reminds me of the good times, those winters we would spend just you and me. It's been such a long time.
好了，我觉得我 OK 了，我好快，有没有？现在是，对，从刚才到现在一共是4分钟。OK， 我换好衣服了，我就是穿一件，比较素的一个衬衫，然后下面配了一条白裤子，我觉得上学嘛就朴素一点。OK， 给你们看看时间，现在是6:38。OK， 现在吃完早饭了，准备去上课了，还不知道教室在哪儿，我就是自己跟着人群在走。跟着人群总是没有错的。天气好好啊，还好带了件外套出来，因为加拿大嘛，早晚温差是很大的。现在是早上8:28，已经在教室里面了。这是我第一次来教室啊，当然这不是我们之后上课的教室，就像我一开始跟大家说的，我们这个星期就是有点像 boot camp 创造营一样，所以就是在另外一个地方上课。对，然后他们给我准备了我的 name tag Nancy， last name 我就不显示了。还有就是我工作的公司，每一个人都有一个，因为上我们这个 program 的人嘛，都是有大概5年左右工作经验的，但是我才3年左右，所以我是呀，还给我们送了一个水杯，好酷哦，是那个 Swell 这个牌子很出名的，还给我们准备了一个小本子，好酷啊。还有10分钟就开始上课了，在这个 program 里面呢，完全不可以迟到，如果迟到超过3次，就会被要求退学。当当，这是我们的课程。Hello， 大家，现在是12:30，上了4个多小时的课，终于就是休息了，肚子好饿啊，想给你们看一下，就是我上课的这栋楼，我觉得好漂亮啊！它的这个窗户顶呢是，透明的。对，这个就是这个大学的商学院其中的一栋楼吧，里面很多各种各样的绿植。然后在这一边呢是世界时钟，在上面呢是，各国的国旗。看到了我们中国的5星红旗了吗？是1点钟了，然后准备开始下午的课。对，我觉得这教室还蛮酷的，那边还有一个小小的屏幕。哦，他们还送了一个书包，虽然这个书包不是很好看，但是送的嘛。对了，给你们看一下我们的 schedule。Can I just borrow one second？ 长这样，真的是从早到晚。我刚刚去偷偷擦了个口红，对，现在开始准备第二节课了，我们等一下见，拜拜。What's your list？Hello， 大家，现在我们在做游戏，分成了不同的组。我们有一个软件，就是上面有给我们出来，上面有就是许许多多的挑战，每完成一项挑战呢，就可以拿到不同的分数。所以我们现在正在完成这样的一个挑战，很好玩哦。I don't know what number was that number？ What number？ The one the question you want me to do？ Let's see. Now, wisdom and knowledge shall be the stability of thy times.刚才那个挑战就是，因为这个大学有自己的校训嘛，然后校训是拉丁文，拉丁文又翻译成了英文，他想要我们用就是英文，但是必须要带有苏格兰口音的英文来讲一下那句话，所以刚才那个人在用他的 Scottish English 在讲那句话，特别好笑。这边超美的，这个校园，这后面就是湖。Hello。Hi。Hello. They're all my teammates.
我们现在游戏结束了，准备回去，等一下准备回去，然后我们应该要去吃饭，晚饭的时间他们应该会公布哪一组就是赢了。他们现在把我们分的这些组呢，是根据我们在来这个boot camp 之前做了一个性格测试，所以呢它是根据我们的性格来的。我这个组有一个妈妈，还有一个爸爸，他们都已经结婚生子了。对，我好喜欢这个校园，真的很漂亮。这是我们吃晚餐的地方。Hello， 大家好，现在又是第二天早上了，我感觉真的一天起的比一天早，现在是早上6:20左右。哎呀，我好困呐，赶紧搞一搞，马上出去吃，看看还能不能赶上早饭。今天准备扎个揪。Hello， 给你们看一下时间，现在是6:54。然后我这后面有一排人，前面还有很多人，真的跟住宿学校一样。大家现在去，现在大家就去上课。You know? You understand or you don't? No, I don't. You don't. Hi. Hey, hi. Hi. 这是我的一个组员。Hello, 大家，现在是早上8:30，然后刚才已经上完一个 session 了，但是刚才那个也不完全是课，是一些早上的一些活动，然后现在要正式开始我们的第一节课了，有点激动。You wanna say hi? Hi. Hi. She's my teammate, and she happened to sit beside me finally. Yeah. Before, like there was no one sitting here. Anyways, I'm happy. You have a neighbor. Yes, I do. I have two neighbors. 然后他们早上到这个教室里面的时候，又给了我们一个 binder 了，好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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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东西啊！啊，好忙啊！现在差不多是4:30了，然后下课了。但是我们今天晚上有个作业要交，那好多组员们就是准备在这里开一个 group meeting， 然后把今天的作业讨论一下，用一个小时时间，因为今天的作业也没有说特别难，但是我们晚上吃完饭以后还要再开会，因为我们明天还有一个比较难的作业要交，所以我们今天晚上就要提前看。天哪，我感觉我立刻就要爆痘痘出来了，我已经看到这个痘痘在长了。上课，然后开小组的会，一直开到刚才。我刚才自己一个人偷偷吃了碗泡面，终于有时间去外面逛逛啦。我准备买这双鞋，4.97，可以可以，一起买吧，一人一双。Speak with clarity, 'cause there's too much noise around us.